号飓风信号现正生效，为怕未来2-3小时最接近本港，并于香港天文台以南约50公里左右掠过。本港目前已有2处吹飓风，台风为怕集结在香港天文台之东南约70公里，预料向西或西北偏西移动，时速约25公里，靠近珠江口一带。关于警告信号方面，8号东北烈风或强风增强信号于今日凌晨12时20分发出，9号烈风或暴风增强信号于今早7点20分发出，10号飓风信号于今日早晨9时20分发出，预料将会维持2到3小时。在未来预测路径及港澳警告维持时间方面，未来为怕将会持续向西或西北偏西方向移动，持续前往至越南湾，达到2点后登陆越南。预计10号波至少维持至中午12点，到警告完全解除，则可能要到星期二凌晨。在西北太平洋视角 ，GFS 预测为怕会在稍微增强并登陆华南沿岸，随后进入北部湾后维持强度，之后会有多个台风生成，其中一个能到强台强度。在西北太平洋视角 ，ECMAF 预测为怕会在稍微增强，进入北部湾后就开始稍微减弱，直到登陆越南，在之后会有个低压系统登陆台湾。